来看一眼哈，我从养殖户家里面收来了3条小柴犬啊，你看欢实不？这尾巴都卷起来的哈，在我手里面养了好几天了哈，欢实的很，你看看状态哈，漂亮不？这3条都开始反色了哈，小的时候是黑口罩，拿过来狗食，你看欢实不？饿了哈。把狗狗不要喂它太多哈，让它吃个半饱就行。这3条狗狗哈，我从养殖户家里淘来，花不到500一条，接近500啊。谁要想要的话，就880块钱，外带一个航空箱，1包狗粮，让粉丝自己买走。多好的狗狗哈，保证纯种的。从哪里看是纯种的吧？一个是看它的尾巴，首先要看柴犬的尾巴，必须得卷起来的，看到了吧？你看，自动卷起来的，看到了吧？第二个就是看它的耳朵，一定要是小耳朵哈，都自然立起来的小耳朵。你看那个，还有这条耳朵没有立起来，很快就会立起来，已经半立耳了啊。嘴巴这里也开始反色了哈。这3条狗狗哈，绝对合适。赤柴哈，标准的小赤柴，也可以说是小斗柴哈。狗爸是斗柴，狗妈妈是小标柴哈。多好的狗狗哈！打过2针苗苗了，打过2针疫苗，保证好养活哈。看看有没有喜欢的老铁哈，咱就880给你送到家哈。今天研究到这里哈，来关注一下吧哈。绝对合适啊！来，小宝宝，来个特写。另外一条过来，小宝贝儿，哎呀，漂亮啊！